都拿出来搞一下卫生。别乱跑啊！保温箱太脏了，拿出来清理一下。有点害怕。干嘛？害怕是吧？啊？害怕是吧？啊？这一只这个颜色淡一点，这只的比较暗，是不是出新颜色了？走出去了，哼，那只它想自己跑回去了，我都还没清理干净。快点奶喂小鸟，这个是温开水。这个是鹦鹉专用奶粉，需要用60度左右的温开水来开。这是提前泡好的蛋小米，加一点蛋小米进去，可以喂了。开饭啦！饿了没有？开饭啦！咬我是吧？还是挺亲人的。开饭啦！对了，开吃了。来，给你吃一口。让他们看一下他们的孩子，他看到了，好激动啊！放他出来。看到你的孩子没有？这两只家伙开始凶了。跟上一窝一样，打起来了。老三还想给他们喂吃的。哎哎哎！这些孩子都不认识他了。他还是想给小鸟喂吃的。放他回去了，明天再让他们见面了。